可能是梁静茹给李成阳的勇气，让他敢在绿藤市公安局常务副局长贺云、省公安厅刑侦总队扫黑支队支队长何勇面前说出这样的话。这事过不去。原来就在不久前，何勇曾经亲自找李成阳谈过，希望他能把所有知道的关于马帅的事都说出来。可李成阳并不信任面前的何勇和背后的中央督导组，如果他们能把14年前林汉的死查清楚，那么李成阳会绝对配合他们的工作。我师父是被谁害死的？有人管过？有人问过？没有。如果他们只是蜻蜓点水走马观花，李成阳则恕不奉陪。督导组来到绿藤市的这几天，没有像预想的那样引发关注和舆论，似乎有一双看不到的大手笼罩着整个绿藤市，让某些人从之前的不能发生到现在的不敢发生。915案关键证人薛梅仍然杳无音信，嫌疑人马帅也即将被释放，而且李成阳已经为他办理好了出国的手续。督导组急需一个突破口，打破眼前的僵局。这天何勇来到督导组向洛杉河汇报工作，现在薛梅的去向不明，李成阳不肯张嘴，于是就提议连夜提审马帅。我打算趁马帅出去之前再突审他一次。就这样，马帅在释放的前一夜被何勇拉出了被窝。你说你呢，二半夜都不睡觉，你又要干什么呀？高手过招，滴水不漏，两人都在试探性的触碰对方的底线，气氛上虽然异常紧张，但看上去却是淡定自若，谈笑风生。直到何勇再次提起了2004年的事，马帅的脸色瞬间变得难看起来。没想到绿藤市公安局常务副局长贺云突然出现，打破了眼前一片祥和的局面。贺云直接开门见山，让马帅主动交代出当时发生的所有事情，还扬言要找马帅的妻子李丽娟。一听到妻子的名字，马帅顿时坐不住了。只见他情绪激动，面部狰狞，豆大的汗珠浸湿了头发，还不断地试图捂住胸口。你今天看见我站在这里，你就应该知道没有任何人能救得了你。不要再装了，马帅。何勇发现了马帅的异常，急忙安排救护车送去医院抢救。医院的走廊里，李成阳回忆着与马帅的点点滴滴。当时李成阳还是一名片警，而马帅就是他管辖区域的小混混，经常被另一群混混追得满街跑，两人在你来我往之中也算有了交情。刑警班啊，兄弟们不闹，让开。可没想到下一秒，两人就从医院里走了出来。他们之间的事情还有很多，后面咱们一边走着一边讲着。这时大江走过来安慰李成阳，抢救也及时，都没问题。下一秒就传来了马帅的噩耗，大江哭得像个孩子一样。李丽娟愤怒地打了李成阳，而他始终站在原地一动不动，不仅仅因为马帅是李丽娟的老公，同时也是李成阳的好兄弟。李成阳满嘴鲜血来到两人的面前。这事过不去。在洗手间里，李成阳又看到了自己的好兄弟。成阳，我走了。